哎呀，long time ago 啊哈。对，这个题目我们班一定有做过啊，但是这个题目等一下哈，你仔细听我要讲的观点哈。136页。我要用这个题目哦来讲一个观念哈。来，这个题目你可以稍微写一下。这个题目哦，我们全班哦应该没有人是不会做的。可是这个题目我等一下问的观念哦，我相信很多人可能答不出来。好，来这个题目8、9年学测，简单的写一下，写在旁边。好，然后我给你1分钟，2分钟也行，给我这一题答案。对不对？然后我们再来互动一下，就是同学，你这个答案是什么生出来的呢？好，我们有几种方式哦，来得到这一题的答案哦。那这里面又有隐藏的一些什么样重要的观念呢？来写一下，8、9年学测嘛，这个以前都已经做过N百遍了。这个题目其实相信同学哦，这个应该一眼就看出来了，这是一个实系数的一个多项方程式嘛。那实系数的多项方程式，同学虚根会怎么样？成对出现嘛，所以它第3个根肯定是10根，这是没有问题的。问你第3个那个10根是谁？好，来1分钟，好不好？然后我们就要跟人来互动。来写一下哈，因为我们知道虚根成对嘛，因为它是实系数嘛哈。那虚根成对的话，来同学你告诉我，这个 A 是谁？1嘛，那这个 B 是多少？-1嘛，对哦，因为一个是1加 i， 一个是1减 i 哈，所以我们马上可以看出来，A 等于多少 ？A 等于1，B 等于多少？-1。好，所以它等于是告诉你2根哈，2根，一根叫做1加 i， 另外一根叫做1减 i。OK。那最后一个10根是谁？不知道，我令这个10根叫做 K 好了。OK， 好，来，那我现在想知道这 K 是谁呢？我先从我们的可爱的石破也开始来。石破，我问你哦，那个10根怎么求？啊？那么怎么求？2个乘上去直接除掉。2个乘上去直接除掉什么意思？不是吧 ？x 减1加 x 减1减1。好。我想我们这边哦，来3个策略哈，来你先写哦。策略1，我先跟同学说一下哦，我这3个策略有其中一个策略是有问题的，但是你能不能看得出来它的问题在哪里？第一个策略哦，我相信有些同学会用什么方法？石破也讲的那个叫做什么？用因式定理啊。我们先从石破也讲的开始下手哈。好，因式定理。那这个因式定理的意思是这样子，就是说 s3 方减17 s 平方加32x 再减30等于0，对不对？它有一个根叫做1加 i 嘛，那就代表说这个家伙一定可以做分解。它一定可以分解出一个一次因式，叫做 x 减掉多少？1加 i。
对不对？那有一个根叫做什么？1减 i， 所以它有一次意思叫做 x 减什么？1减 i， 对吧？那最后一个根叫做 k 嘛，好，所以最后一个分解出来的叫做谁 ？s 减 k， 是不是这个意思？哦，你的意思是这个意思吗？好，那我们从这边 s 减括号1加 i， 还有 s 减括号1减 i 哦。我们可以算出什么东西呢？你还记得我以前怎么讲？我们就令 x 等于多少？1加 i， 然后把1移项之后 ，s 减1把它怎么样？平方 ，i 的平方是负1。同学，平方有个好处哦，平方会增根。那令 x 等于1加 i 呢？它平方之后增出来的那个根，刚好是它的什么根？共二虚根嘛。所以这个时候这个方程式它的两个根。一根叫1加 i， 另外一根叫做谁？1减 i， 所以这边整理之后变成 s 平方减2倍的 x 怎么样？加上2等于0。那这个 s 平方减 2x 加2，我告诉你啊，就是现在这个红色的底线画出来这个部分，好，你把它乘开就长这个样子，好，这个家伙就是它。来 s 平方减 2x。加上2，对不对？那接下来你要怎么去算这个 k 哦？很简单，透过长除法，对不对？用长除法把本来这个多项式呢去除以这个式子，对不对？懂我意思吗？一定会整除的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慈父你有算出来没？来，这个算出来，来这个 s 减 k， 这个算出来是多少？你知道吗？这个是 x 减多少 ？s 减15。好，你真的用长除法去除。好，必然是可以整除的。OK， 所以来这一个 k 哦，算出来哈。好，这一个10根，答案是15。OK， 没有问题。来看一下，这样 OK 吗？来，这第一个策略哦。来，接下来写一个策略2。3年级的学生哦，跟1年级就是不一样。3年级是工具太多，不知道用哪一个，对不对？1年级是看到题目想说，我可以怎么做，我要怎么做？3年级是方法太多了。那现在第二个策略哦，我来问同学哦，除了师傅会讲这个因式定理，大部分同学都想到这个，对不对？牛顿啊。牛顿哦，怎么说跟牛顿有关？不是以有理根。好，那现在问题来了，来，它有理根，为什么？没有，你不一定有。没有，你不一定有，你用牛顿只有。就慢慢做。你就刚好找到实物，然后就带进去对啊。不是，你这样逻辑上来讲哦，这样不太正确。没关系，我们慢慢来哈。来，这个策略2，来，有没有同学可以告诉我，其实这个题目还能有什么做法？来，用那个什么根与系数。这个根与系数是我们的好朋友哦。来，写上去哦。好。同学，根与系数可以怎么做？同学，3个根啊，我已经知道2个，最后一个根是谁不知道，叫做 k， 所以3根之和哦，来1加 i， 加上另外一个根叫做1减 i， 再加上第3个根叫做 k， 同学2根之和叫做负的 a 分之 b， 那3根之和呢，一样吗？也是负的 a 分之 b 嘛，所以来告诉我3根之和是谁？17啊，是不是叫做17？对哦，是不是这样子？那同学你看，这个 i 跟这个负 i 是不是没有？那 k 加2等于17，所以 k 等于多少 ？k 等于15。OK， 根与系数好像比较快一点点。对吧？根与系数可以啊，三次方程式的根与系数嘛。好，第二个策略哦。来，第3个策略。有没有同学第3个策略知道用什么方法？这个第3个策略哦，其实跟石慧刚才讲的那个牛顿定理有点关系。我写一句话哦，你仔细听哦。我这边写有理系数
一个有理系数的3次方程式。OK， 来，必有有理根。来，你这句话写上去哦，我们的第3个策略。策略3，来，这个一样是我们的同学哈，来我看看谁可以回答这个问题呢？来，这个问卓林好了。卓林，你知道有理系数3次方程式必有有理根，这句话是从哪里来的？为什么会有这样的结果呢？因为我跟你讲哦，这些方法我都是看学生，都有学生做过，好，都有学生用这些策略。但我跟你讲，这3个策略有一个策略是有问题的。来，第3个策略哦，有同学说，为什么有理系数的3次方程式啊？对不起，有理系数的3次方程式为什么一定要有理根？同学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我们除了虚根成对定理之外，还有一个什么定理？无理根成对嘛。那无理根成对，它的前提是系数必须是什么数？有理数嘛。那你看哦，这个系数是不是有理数？对不对？那我们知道它有一个实根，那这个实根它要么是有理根，要么是无理根。那有理系数的方程式，无理根会成对啊。无理根不是会成对出现吗？那是不是代表说这个实根应该是有理根？那是有理根的话，那这个时候我们的什么东西？好朋友，什么东西就出来了？牛顿定理就出来了嘛。因为牛顿定理无论如何一定可以帮助我们怎么样？掰牛，好不好？我就写个掰牛。你知道我意思吗？这个牛就是根据牛顿定理嘛。因为如果我能肯定说它的最后那个实根是一个有理根的话，那这个有理根一定可以透过牛顿定理把所有的候选人统统找出来。那候选人找出来，你只要一个一个去检查就好了，对不对？那经过我们的检查之后呢，我们发现，没有错哦。来，怎么样？这个最后那一个根哦，真的一个一个去算出来真的是15。啊，来，必有理根哈，因为来这边这样写，无理根成对。OK， 来这3种方法你写在旁边，然后我的问题，今天的问题就出来了。来，同学，以上3种做法有一种做法是错的，虽然都有把答案算出来，但是有一种做法观念上是有问题的。哪一个做法？感觉就第3哪一个有问题？掩盖事实。哪一个嘛？其实就第3个，我告诉你，这个第3个有问题啊，这个第3个嘛，打一个记号，来，这个有问题哦。这句话问题很大哦。其实这个就是你跟其他人有一点落差的地方嘛。今天如果考试哦，他多选题，他考这个选项，有理系数的3次方程式必有有理根，你到底要不要选？你觉得对还是错？所以这件事情啊，它不对，它不对。艾说老师无理根不是成对。对，你要注意哦。我现在用3年级的观点来说明这个观念给你听哈。来，比如说，x3次方。找一个简单的数字，等于多少？等于2好了。来，同学，这几次方程？3次，它几个根？3个根。我们把它3个根都找出来，好不好？3个根怎么找？比方说，老师，我设这个 x 加 a 加 bi 3次方等于2去解 a b， 你疯了，对不对？正常的学生这时候会想到用什么？3年级啊，我们可以表示成什么？级式啊，这个 x 不是可以写成 r？我想不到啦，不要用。不是，我现在用我现在不是，你听我讲一下。想不到。不是，1年级想不到，1年级想不到。直接开动机就好了。不是，它有3个根，全世界都知道它有3个根，但是我要把它3个根全部找出来给你。但是1年级的学生，如果你叫去解这个东西，我们要绕好大一圈，要用比较复杂的方法。但是现在3年级，我们的方法就比较简化嘛。来，你看哦。这个 x r 提出来 cos 西塔加上 i
sin 西塔。你不要抱怨哦，这真的，这真的要会哦。这个，你知道这个复数级是以前在1年级的课程，现在是3年级才学哦，所以我要等到3年级才能把这个观念讲清楚哦。来，3次方等于2a。来，同学，2写成级是怎么写？我们早上先上进度哦，这其实跟进度有关哦，它跟复习有一点关系。2在它主辅角是几度？好了，0度啊，所以是 cos 什么？0度啊，加上 i sin 什么？0度嘛。好，这个就这样子。好，你也不用急。那根据第美国定理哦，这边不是会有一个 r 的什么 ？r 的3次方嘛，对不？来 r 的3次方，然后这里会变成 cos 的几西塔？3西塔，就不会很难啊。你的目的就是解 r 跟西塔。加 i sin 的3西塔来等于2，好，然后 cos 西塔，cos 0度，加上 i sin 的什么0度，对啊，这个不会很难啊，你看这样子，对哦，好，所以我们知道 r 的3次方等于多少？2嘛，好，这一个一个来，没有，这高1、2今天段考。同学 ，r 的3次方等于2啊，所以告诉我这个 r 是谁 ？r 大于0哦，这个 r 就是2开几次方？2开3次方啊，就这样嘛，对不对？你看 r 都算出来了，这么简单。同学，那我问你哦，这个上次讲过啊，这个3西塔，它跟这个0度是什么关系？同介角嘛，对哦，这个3西塔跟这个0度是不是同介角？所以这个3西塔应该等于0度再加上360度的整数倍嘛，所以这个3西塔是不是应该等于2倍的什么 k 派？2派就是360度嘛 ，k 是一个整数，对哦。好，所以你看哦，这个西塔是谁？这个西塔是不是等于3分之多少？3分之2k 派。那 k 等于多少？注意哦，我 k 让它从0开始，0带进去是不是得到其中一个根？1带进去又得到另外一个根，2带进去又得到另外一个根。那3带进去的话，是不是又又绕一圈回来？因为那个3事实上是不需要。好，所以来 k 等于0、1、2，对哦。所以现在我们一个一个来找哈。哇，空间不是很多，没关系。来，第一个 k 等于0的时候，好 ，k 等于0的时候，来我们把这个第一个根哦叫做 z1 好了，来我们把这个根找出来哈。这根是谁啊？k 等于0的时候，来 z1 来它这个长度叫做2开3次方。好，没关系。然后这里是什么 ？cos 的几度？0度，加 i sin 的什么？0度。好，所以这个算出来，第一个根是谁？第一个根就是2开3次方。好，这是它其中一个根。而且显然哦，同学我问你，2开3次方这个根是一个什么根？这是个无理根啊，这是无理数嘛？知道我在讲什么？无理根啊，对。然后再来第二个，来同学 k 等于1的时候，来得到第二个根叫做 d2，啊 d2是谁 ？d2就是2开几次方？3次方。好，然后这里变成 cos 的 k 等于1哦，所以是几拍？3分之2拍，来3分之2拍，加上 i sin 的3分之2拍，对吧？好，所以你会得到2开3次方。cos 的120度是负的多少？负的1/2。然后 sin 的120度是加上什么？2分之根号3什么 i， 所以这是一个虚根。它的3个根里面哦，我已经找出2个，这个是个无理根，这是一个虚根，对哦。好，还有最后一个根，我也把它找出来，第3个，好 ，k 等于2，好，第3个根叫做例3，好，例3是谁呢？2开3次方 ，cos 的3分之4拍，加上 i sin 的多少？3分之4拍，3分之4拍是240度哦，
240度转到第三象限去了哈，所以这边变2开3方。来，cos 的240度是负的多少？一样是负的1/2。可是 sin 的240度变成负的多少？2/根号3 i。好，那现在同学你看，我问你，这两个根是什么根？共2虚根。来，同学，这两个根是虚根，是共2的。对啊，虚根一定会成对啊，对吧？虚根一定成对出现。所以你从这边发现一件事情哦，我举这个例子哦，其实可以看得出来，这个3次方程式有3个根哦。同学问你，它的系数是不是有理数？是啊，它系数也是整数啊，它是有理数嘛，它是有理系数的一个多项3次的一个多项方程式嘛。可是同学问你，它的无理根有成对出现吗？没有成对出现。好，那现在我要问的问题还没有结束哦。那请问一下，我们高一学的那个无理根成对到底是在讲什么？你看我这边举这个反例是不是很清楚？无理根不一定成对出现啊。那高一我们讲那个无理根成对到底是在什么情况下会成对？那它的成对的情况又是指什么？来，我问我们班，我看问谁？来，我问那个陈浩威。我们高一讲那个无理根成对到底是讲什么？2次方程式哦，这样讲不是很正确。来，我用这一块好了，不好意思，我把1年级那个观念跟你讲清楚哦。我觉得有一些同学这个观念是不清楚的。来，这边写一个 P 哈。好，我们高一讲的那个是有理系数。好，希望你这些观念非常清楚，因为考试考出来这种观念不清楚，大概就会有点状况。好，来，这是第一个前提，好，有理系数的方程式嘿。OK， 来，若有一根。来，我告诉你哦，如果它有一个根叫做 a 加 b 根号 c， 来，这个是我们的前提2。好，来，则有来另一根。另外一个根是谁 ？A 减什么？对不起，这是 C，B 根号 C。OK， 来这一个把它写上去哈。我们在1年级的时候强调一个观念哦，什么观念？同学，所谓的无理根成对，是要指这种形态的无理根才会成对，而且还有发证明给你看，对不对？虽然我偷懒没有证明，但是我证明一定有发。好。是要这种形态的无理根才会成对。比如说一个有理系数的方程式，如果有一根叫做1加什么1加3根号2，同学，那我跟你讲，它一定有另外一根叫做1减3根号2，听懂吗？这种形态的无理根才会出现嘛，才会成对出现。所以 s 减1的平方是不是会等于3根号2的什么平方？我们以前是不是讲过？所以这个展开之后会有一个2次的有理系数的因式。好，了解我在讲什么吗？懂不懂啊？知道哈，注意哦。第3个这个策略哦，考试的时候你怎么做哈？有时候自己观念错误也是都有可能。注意哦，这个第3个策略你要小心哦，尤其是如果他有时候多选题，他考你说，同学一个，不是常考一种问题吗？给你一个多项方程式，问你说下列选项何者正确？他如果给你一个3次，或者给你一个5次的，有时候他问你说，请问他一定有个有理根，对不对？不一定哦，注意哦。好，比如说无理根成对了，我选无理根事实上不一定成对，这观念要讲清楚。好，来想一下哈。以前给你们写的那些笔记哦，你要把它留下来。
以后读大学可以去兼家教可以用，真的。一兼家教就让人抄。不是，兼家教你当然不能给他抄笔记，不然你会被 fire 掉，你知道吗？兼家教你要直接讲观念，然后解题给他听。可是为什么要看笔记？你要去抓。你剪到一半自己卡住。不是，所以我才跟你说为什么要有笔记，因为笔记可以让你抓住这个章节有哪一些重要的基本的东西，先把架构抓出来，你懂吗？然后再去研究一下各个题目的一些技巧。兼家教超好赚的，你知道吗？以后你出去兼家教，大概只会教2科吧，一科教英文，一科教数学。我告诉你哦，你出去哦，不可以破坏行情。你数学1个小时至少收几百块。不是，你再怎么样，不管你就算你读不是数学系，不是，如果你教高中数学，最少你也要收500块，不管怎么样，就是只要你教的是高中数学，国中数学我听过有400的，我还听过200块的，真的，小学那个不是那种 CP 值都太低了。英文我不清楚啦，因为我没有教过英文，应该没有人想给我教英文，英文烂死了。但数学我跟你讲，最低1个小时到500块。为什么？公定价？不是，这是一种对行情的基本坚持，你知道吗？500块是我觉得是最低的标准，不要去破坏行情。我最低收500，我一般来讲有时候会收到700或800块。我会看那个学生的家里环境怎么样。如果那像我以前遇过的学生，家里有电梯有佣人的，那种就给他开800、1000没有关系。我知道是佣人。因为不是，那时候就这样去他家门口，然后有一个和蔼的老先生出来接待，我想说是那个陈爸爸是不是？他说不是，我是他们的管家。坐电梯上去哦，家里有电梯。这个世界上有钱人实在太多了，你知道吗？你就给他开800，开1000块。如果他的家里环境看起来比较一般，你就开500块就好，真的。特别穷特别穷就去补习班，干嘛请家教？很喜欢。这个好，家教真的很好赚，真的，家教真的赚死。我来讲一个东西哈，我看看你137页，来，我们接下来谈一个问题，谈一个问题。来，翻到137页，来137。我想想看哦，这个问题讲完，这样时间够不够？来，应该可以。来，我这里要谈一个主题，来，同学这个主题写上去，1的什么 n 次方根。来，这是我们最后的主题了哈。这个1的 n 次方根谈完哦，大概我们高3上的课程哦，大概就结束了哈。这期末考一定会考1的 n 次方根哦。那什么叫1的 n 次方根呢？很简单 ，n 是一个什么数 ？n 是一个正整数，好 ，n 是个正整数。